脾胃不好的人不要老想着吃药，你胃本来就不好，乱七八糟的药吃一大堆，胃更难受。咱们说这个胃病啊，3分靠药物，7分靠养。今天刘医生给大家说4点养胃建议，平时可以照着做，胃一天比一天好。第一个，把饭做的软和点，好消化，这样能减轻胃的负担。第二个，少吃点，一顿别吃太饱，吃个7、8分饱，咱们这个胃稍微饿一饿，也不会饿坏的。第三个，吃慢一点，嚼得细一点，要是饭菜没嚼仔细就吞下去，那食物在胃里消化分解的时间就会变长，相当于增加了胃肠的工作量。第四个，平时可以准备好一个小药片，叫铝碳酸镁片，要是有反酸、烧心、胃痛等症状，用它能帮助你缓解不适。你记住了吗？